大别不忘记哦，我们都不会放日。去年柯文哲签下蓝白合六点协议后，哭得一把鼻涕一把眼泪的画面还历历在目。如今豪掷4300万选举补助款买商办，前党员486先生陈烟厂大酸，被阿北的演技深深震撼。结果现在回头，我们再来看看当初的那个影音，真的是骗很大。小草们也难接受，网络上出现各种嘲讽梗图，像是义无反顾拼一错、折折募资、柯文哲夫妻收割草的画面，还有网友。创作木可诗，东市看豪宅，西市买商办，南市割小草，北市有弊案。对柯文哲的失望也反映在民调上。进电视调查高达84.8%民众认为金流争议对柯文哲有负面影响，超过50%对柯看法变坏，破40%更认为阿贝要负最大责任。前立委林卓水也分析，这是继2019年绿白分手后，柯文哲信任度再度腰斩，民众党该闭幕了。如果腰折到20几以后呢，就像上一次从60几这个夭折到40，然后就回不去一样，这个时代已经结束了。信任度全面崩盘，柯文哲回头找馆长诉苦，还抱怨被电视台封杀。我想说，可不可以有哪一个电视台可以来做个专访？没有人回应他，但大批媒体天天守候在柯家大门，丝毫看不出哪里被封杀。柯文哲被曝全现金买商办，民众党内部传出事后才知情，也让先前护航的人大翻车。尤其小草帮腔，有人房子用全额现金买吗，成了最强回力标。就连议会原定要举办的居住正义论坛也延期，柯文哲恐怕害惨一手创立的民众党。三立新闻黄守茂、廖美君小组台报道。